好，这一题呢是中国大陆那边考公务人员的相关的题型，这样子的题型考的挺多的，但是我发现那样子的解题方法大家有比较难理解啊，然后年纪越小的话越难思考，我觉得还是用我们这个基本的题目，基本的这个速度距离的概念来解这一题，我觉得大家比较好理解。好，我们这里看这个题目啊，它的意思是说有甲乙两地，那么明明呢就从甲地往乙地走，这个强强呢就从乙地往甲地走，往这个方向走。那么我分别用粗的线条和细的线条来表示，他们第一次相遇的地方呢，距离甲地是600公尺，这里是600公尺。然后这个强强呢，就继续往前走，走，再转个弯，走到这个地方。那么明明呢，就这样子继续往这个地方走，走走走走，走到这个地方呢，又来这个地方，就有了第二次相遇。题目是这样子，然后问甲乙两地的距离是多长？我的想法是这样子，什么东西是一样的呢？走路的时间是一样的，那么距离也一样，但是速度不一样。因此，我就设计说，这个 v 明明的速度，vc 的速度，时间是一样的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里，他们第一次相遇的地方是明明的走的距离，再除以明明的速度。强强走了多少的距离呢？假设整段距离是 x，如果说这个地方是600的话，那么这个地方呢，就是 x 减600，所以我们就说它这个时间相同，它们的条件在这里。那么另外我们再看一下第二个条件，第二个条件是说它们第二次相遇，它们第二次相遇的时间是怎么算呢？针对明明来讲啊，明明是不是走了一个 x，再走一个150，这是明明走的距离。对于强强走的距离，是不是走了一个 x，然后再往这个地方走？倘若这地方是 x，这个地方是不是 x 减掉150？那么它也会相等。列了这两个式子之后，我们再看有什么东西再可以搭配着用的。我们先固定一个啊，明明的速度。就这里来看，明明的速度是不是这两个相乘，强强的速度乘以600，然后再除以 x 减600，在这个部分，在这一个式子里面，明明的速度是不是强强的速度乘以 x 加150，然后再除以这个，就会变成这个式。把这两个式子做一个结合，就会变成这个式子。然后我们再对这个式子再做整理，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消掉的？刚好强强的速度是可以消掉。然后我们再来做交叉相乘，然后我们再来看下面的方程是什么。我们这样子乘完之后呢？这里，比如说600去乘以2x 减掉150，会等于这里相乘，会等于 x 减掉600，再乘以 x 加上150，啊，整理过后会变成什么？啊，慢慢乘哦。这个茉莉老师，我已经先乘过了。那么乘完之后呢，就会是1200x 减掉90000，好，等于 x 平方加上150x
减掉600X，然后再减掉90000。其实也没有很难，把这个地方消掉之后，再做一个移项。移项过后呢，我们可以得到说，x 平方减掉1650x 会等于零，那么 x 再乘以 x 减掉1650等于零，所以 x 就会等于1650，因为 x 是一个距离。这里单位写公尺，好，这就是我们的答案。我个人觉得用这样子的解法，大家比较好理解。那么比较难的那个解法，就是说，我觉得小朋友比较难理解的，我会把网址放在下面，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到我们下面留下来的网址去看看内容。好，我们这题解到这里。